它的动力表现呢，它不会有这种重拖的感觉，很难想象2000cc 加涡轮，可是开起来却是相当的轻快。大家好，我是老肖，今天我们就用不同的角度来介绍这一辆 W205 C300。在网络上有很多的朋友发言问老肖说，W205 它有没有什么样的优缺点其实呢，老肖要说的是一车一况那么我们先来讲优点通则的部分基本上呢，老肖觉得 W205 它的油耗经济性超乎你想象的好。如果说呢，你不是大脚主义者我们就顺顺的开。我们在市区呢，它的油耗表现真的是相当的不错。它的内装的质感是在水准之上，它的前车主对于它呢还是蛮爱护的。怎么说呢？你可以看到它的饰板、它的椅子，包含它的方向盘，基本上没有太多的刮痕、刮伤。再来呢，以这辆车它实际的里程是65000公里左右呢，可是你可以听到它的底盘是没有什么样的异音的。那么这辆车的前车主他也选了一些老肖个人觉得还蛮不错的配备包含它是黑枕木的饰板，它有盲点侦测，这个对于我们行车的安全是相当重要的。它也有选配了柏林之音 Keyless Go LED 的鱼眼头灯，整体看起来也是蛮漂亮的。再来呢，就是有一个选配老肖觉得还蛮特别的原厂的抬头显示呢，老肖个人觉得设计的蛮不错，因为它会把你的视觉焦点一直定在远方，它不会影响你的开车视线。比如说我们在外面自己加装的它就是印在挡风玻璃上面，然后你感觉你有时候要去看它，你的这个瞳孔焦距你要不断的去调整，而原厂它所设计的就不用，你可以看着远方，就不会影响你的行车安全。这是老肖觉得还蛮特别的地方。这一代的 W205 呢，它的动态超驾模式总共有几种？一种是 Eco 模式，一种是 Comfort 模式，一种是 Sport， 一种是 Sport Plus。其实它的变速箱的转换是相当的明显的。比如说 Eco 模式，它就是非常省油，但是呢，你开起来它就是没有力。好，那么呢，我们现在转换到 Comfort 模式，在动力表现已经有一点点的差别了。我们再把它调整到 Sport 呢，它变速箱马上退档，然后扭力呢马上给你。比如说我们现在加速，马上有感觉。对，所以说它这一代跟前一代它的这种变速箱的灵敏程度呢是好很多的。完全不太一样。那么再来就是讲到它的缺点部分在通则的部分呢，你可以从网络上就可以查询到，其实 W205 呢，它因为组装的关系，所以说有些车子它会有一些异音的产生，但是它异音产生的地方又不太一样，有的是在门边有的是在引擎室里面。所以呢，今天我们就要去实作示范如何去消除这些异音的部分。那当然我们要卖一辆车不是那么的简单，我们还要去检查它的电脑还有它的结构是不是完整的，我们才把这辆车来介绍给大家。所以我们现在呢就直接到保养厂来做插电脑还有检查结构的部分。OK， 我们要卖一辆车，我们先要做插电脑的动作，再来呢，我们要撑起来看它的底盘，看它的结构状况好不好。减震海绵都没有问题，拉杆类也没有中风，走起来都还好，没有松松的这样。没有间隙大量会有，因为有东西坏掉，它才会有间隙。所以我们通常要摇一下。这个结构有问题吗？没有问题，没有问
问题了。OK，我们现在给它做个全车电脑检测，全面的车身里面的电脑做一个检查，插了电脑之后呢，这台车健不健康？健康。健康啦哦。那我们刚刚也有看底盘嘛，对不对？对。有没有哪里有撞过再拉伸的？有没有？没有啦哦，所以都是 OK 的。OK。在上次的小常识里面，我们有讲过C300它比较容易出现的异音有3个地方。对。为什么会有异音？然后要如何消除呢？哎，学弟跟我们大家讲解一下。门边会产生异音的地方，通常是这门上面绒布的部分，这一条跟门框上面的金属面产生的摩擦异音。我们消除的方法就是使用这个隔音夹角贴上去之后，减少绒布与金属面的异音。帮我们示范一下喽。好，没问题。OK， 我们门边已经解决了，接下来是我们萤幕的部分哦。它这个萤幕的异音是怎么产生的呢？萤幕这边异音啊，就是萤幕后面会有一个控制盒，它控制盒部分跟仪表板饰板中间会有一个间隙，在行驶过程中切为震动的话，它就会产生一点异音这样子。OK， 所以我们现在要把它拆下来。拆下来之后，借由这个把它包一圈，让它减少它的摩擦。了解。对。OK， 我们第3个有异音的地方呢，是在我们的引擎室里面。师爷给大家翻译翻译。引擎室里面，我们有一个叫做刹车真空管的一条管子，它在挡火墙那边有一个凹槽，为了让管子经过，所以它在怠速的时候，真空管跟防火墙的壁面凹槽面会产生些许的杂音，空，对不对？对。各位，那要如何解决呢？学弟，上。是的。哎，师爷，这个是什么？这是我们自己自制的一个橡胶垫。对，它原本只是一个橡胶，那我们在中间挖洞，然后就把它套上去，让这个真空管不会往后。往后的话，它就会有一个间隙在，就会开始共振。装上去就好了。对，装上去就好了。这样子就完成了。那当然哦，其实你要自己在家里 DIY 哦，其实是有点难度的哦，还是交给专业的来。安全又有质感的车子，这个是老肖给他的评价。想要拥有吗？赶快来找老肖吧。